好的，上海医药基本上来讲，也是我讲的定价啊，定价方面来讲都是以 A 股这个轻微的一个质量啊作为一个定价的一个标准。那么作为亚洲区最大的一个医疗保健的一个上市公司啊，我觉得它对投资者来讲还是有一定的一个吸引力的，特别是这个内地的人口老化、医疗改革这方面对相关的产品呢，还是有很强大的需求。但是同样要留意到，因为它本身是这个 A 加 H 股的一个上市公司吧，规模都比较庞大，所以吧，这个投资来讲嘛，都可能是以中长线为主的。那短线而言嘛，主要是受到市场的一个大环境所影响，所以投资者如果投资相关股份来讲嘛，还是以这个策略性的一个投资跟一个所谓长线持有来讲嘛，可能会比较有利的。